嘿，今天是去万隆这边一个森林公园的一天，就是自然啊，什么有猴子、有动物，还有瀑布啊。现在在打车过去，可能要半个小时。终于到了，一路堵死了。你们看，这个树好高啊，又瘦又高，跟长颈鹿的脖子似的。我们来的算比较晚的了，很多人都已经玩完了。Go get two ticket。这个里面有猴子啊，有鹿，还有小兔子。这水可够脏的啊！噔噔噔噔，哦，还是有不少人跟我们差不多时间进去的。他去买票，我不去是因为我怕有什么外国人票怎么着的，我就不过去让他买本地人票吧，本地人票比较便宜。好像票好像就6、7块钱一张，也是挺便宜的。本地人的话 ，OK here，OK， 2000， how much for ticket？ How much? 2000？ No. 哦 2, 3, 5. 啊，35。3, 5. 2个人的票是35000，也就是10几块钱啊，差不多10几块钱，挺便宜的还是。Really？OK， 现在去逛了啊。这个景点的 ，OK， 啊，15000一张还是挺便宜的，6、7块钱。这个景点的尽头呢有个瀑布，不过单程走过去要5公里，我估计 waterfall today really Maybe. 5公里，我觉好像是5公里吧，还是10公里啊，忘了。我不知道能不能走过去今天，因为这4点关门。Let's walk fast, OK? Waterfall. OK, go. Fast， 给大家看他今天怎么样。他这个帽子啊跟衣服都是前几天逛街时候买的，可爱吗 ？Don't move。Wait。他脸特别好玩。给 go。这个就是瀑布的名字啊，4.28公里，5公里，冲 ！Let's go。买东西吃的小卖部什么的，大家都在这休息。猫猫，又拍照了。嗨，salam。Salam. Salam。Hari ini kita jalan-jalan. Itu sepeda jatuhin aja dah. Ya Robby dia tompak. What? Nah, cute. Monkey. Monkey, where's monkey? I mean real monkey. Yeah. Where? Oh， 看到猴子了。Let's go. We should take some food for monkey. Yeah. Oh no, here not safe. I think. 这个大哥拿东西扔猴子，我估计这猴子抢他东西了啊！估计猴子抢他东西了。Hey, not safe. I think monkey robbed the. Oh, be careful. OK， 这小心点吧，别靠太近了，回头把它给挠了啊！还跟那拍。Why? I'm not monkey. 小猴还是挺可爱的，不过远处看看吧，猴子这东西还是离远点吧。原始森林里边一条公路。在整理头发，嘿。Thank you. Welcome。 Terima kasih. sama。好多椰子。如果走累了，还有骑马服务，小马。
让我想起那个佩特拉了。我之前去耶诞那个佩特拉，你走到里边特别累，也能骑马了。路太长了，看我身后那小女孩都昏死过来了，在他妈怀里一动不动。租小马的，我怕踢我多远点吧，好家伙，把踢下踢脑震荡了。人还是挺多的，不过大部分都是已经往出走了。现在走了1公里多了吧，冒汗了，有点走不动了呢，有点走不动了。Just give me a chance now. Stuck the dance, singing like, oh, you know I want you love me for somebody like me. Come on now, follow my lead. Baby crazy, don't mind me. 哇，漂亮哎！不是，那条小路不错，不知道安不安全。你看到下边条小路，下次可以试这个小路啊。这次没时间了啊，真棒！哇，头一回见这么大的叶子，你们能想这叶子有多大吗？我天哪，这叶子如果是张床的话，都够我躺上面了。哇，什么植物的叶子呀？还有个树上面很多小果子，头一回见这个树啊。还有个结红色小果子的树，好多真的好多没见过的动植物，不错。听到声音了吗？下边还有条小溪之类的，有只猴子，少年老态，还是就是只老猴子呀，体型很小，但是很老。Same, No, why? So bad, Zara, so bad. 这里有个洞穴可以进去看，我也看不太懂，啊，什么地壳运动产生的之类的。Let's go. Do you know the story of the cave? I don't know the story. English. 算了吧，懒得看，走吧。Let's go. Go. 如果你open the flash phone， 也可以在这儿租手电筒。网上看的话说是5000，不过有手机手电筒啊。这边挺凉快。Ooh, what's this for? For fight war or something? Japan? Right? Fight with Japan before something like this? 哦，这应该是之前跟日本打仗，然后这边盖的什么路什么的，应该是这个意思啊。看着也像，很明显就是人工筑的这种，人工筑的。好吧，你们看地上，哎 ，Don't move there， 看这还有铁轨呢。出了洞穴是另一条路啊，另一条路，还有卖烤玉米的。看一下离那个瀑布还多远？从这边好像走不到那条瀑布哦，往那边走，瀑布得往那边走，绕一下子，3.5千米。OK，let's go。他有点饿了。Corn or coconut or something? Anything? Noodle? They have noodle. Yeah, let's go. 先歇会儿啊，在这儿走不动了，走了1公里多啊。看一下，挺棒。拿了个桶面。I don't need, thank you. How much for this? How much? 不知道多少钱，没问多少钱就拿。找个座位。这 baby monkey 有个小宝宝猴给你们看一下，看你们 AA 哦，我就拍一下你，就拍一下宝宝猴。You see baby monkey？
泡面是1万卢比，人民币大概4块钱。还好，再次出发。吃完饭应该是动力十足，结果他吃完饭好像有点困了 ，sleepy，sleepy， 吃完饭困了，哈哈，我就知道。Let's go。噔噔噔噔噔噔噔。叮叮叮叮叮叮叮。波比波比波波比波。波比波比波波比波。Lihat tuh ada monyet. Ada monyet. 走不动了，他还得拉着他，哎，太麻烦了，还得拉着。Say， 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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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at is mean 加油？加油。加油。Come on。Come on。can't believe us。No 啦。顶不住了。No 啦。加油。加油。加油。前面有上坡啊，不行了 ，Go home， Go home， Let's go home if you're tired。有个上坡，他有点走不动了。Go really？ 我估计他走不到，我觉得啊。其实没多远，5公里也不远，走2步到了。Go go go go！ 加油！加油！哦，小猴抢吃的了，看见没有 ？Monkey。Go！ Come on！ 我拉着他吧，拉着。出！不拉着他真走不动了。那小猴。OK， sit， 都 sit， 坐会儿。这是小猴呢？啊，下去了。Speed too much 了。Too close。光。What? Cute. Cute. Yeah. No. I'm not cute. I'm not cute, ya guys. 只有1.3千米了，加油！有想亲的吗？在弹幕打出想亲。累惨了，tired。You're not tired. So。 So. You go there alone. I'm here. 果然和我想一样啊，他要跟着等我自己去啊，大概还有1公里左右吧。啊，快去快回，家人们！自己的话，我可以走快点了。好凶猛的水呀！这个的最上面应该就是瀑布了啊，快到了，还挺凶猛。感觉快到瀑布了，瀑布源头是一个小村子。哇，好大的声音啊！应该就是这儿了。其实没多远了。哇，吐！还有一家人在野餐，应该是这儿了吧？还行吧，小瀑布吧，还有人拖鞋落那儿了。这以前是个桥吗？看这个小村落似的。再往前走走吧，可能还有什么可看的。1、2，挺好，有点像在哪儿？在越南那哪儿来着？
忘了在哪儿。越南就是大乐，对，大乐。我当时也去了类似这种地方啊，这种，还有那个马来西亚的兰卡威，对，啊，这是厕所，不是厕所，接水的，他们接的是治那个山泉水。对，烧垃圾啊，前面没东西了，应该就到头了。有不少人在这儿野餐啥的，我可以绕过去，走那条路回去啊。这水有点太脏了，就是不然泡个脚啥的。好粗的树，挺棒的，生意不错。这之前应该是个泳池，不过荒废了。前个是游个泳啥不错啊。这是厕所，小猴，哎，这环境确实不错啊。除了有些烧垃圾的味道之外，好多小猴在这儿。迅捷斥猴，提莫队长正在待命。Museum， 这还是个纪念的什么地方？而且滑梯啊，给小朋友玩还不错。可能今天不是周末吧，没什么人。这猴子跑还挺快，小莫快跑。回去的路我选了一条不一样的，可能有点危险的这个木桥，希望别掉下去吧。掉下去就冲死了，估计。还挺结实的。到哪儿了？现在好像不认路了啊，不太认路了，就顺着往回走吧。好像迷路了，家人们，真的迷路了。然后不过走到了一个瀑布这儿，给大家拍一下啊，还挺大的这瀑布。哎，好。看，有只妈妈猴带小猴扒肚子底下了，这全是猴。哎呦，我怕挠我，躲远点吧。你们看这老虎好丑啊！天哪，这更丑！哎，你们看这个是谁？我以为他会在原地走，我没想到他竟然走过来。You want go waterfall? Waterfall? 行吧，我还得再回一趟。OK, let's go, let's go. I just back. 行吧，还得往回走一趟。Let's go, let's go. Oh my god, I want to kill it. No. Let's go. It's okay. No, It's no. okay. It's I'm okay. just kidding. Let's go. If you want to go, let's go. No. You want? No. Why? It's cool. Like 15 minutes, 10 minutes, 15 minutes. No. OK. 其实那也没啥可看的，其实这一小瀑布，挺小的一瀑布。Oh my god. OK, yeah. I'm okay now. I'm tired. Tired. Not tired 了，现在不累了啊。这可以慢慢又往回走了啊，不着急了。OK， 你们看前边猴子在干嘛？他们在生孩子，刚你们看到没有？They having baby 。我头一回看见猴子生孩子啊，好家伙，震惊了啊！现在准备吃点东西，饿了。Yeah, I want to eat something. What do you want? I don't know what he have. Oh, he have menu. 看价格好像也挺便宜，几 K 啊，十几 K。Good, cheap food. Oh, I want this rice, right? Rice. 等等，我戴这个帽子怎么样？我戴这个帽子怎么样？帅不帅？我们两个都点了点吃的，饿了，确实饿了。我们大概是11、12点起床的，然后现在是 what time 呢？4。哦，现在4点了，一点东西都没吃呢。他吃了个泡面，我一点都没吃呢。
嗯，翻到了，这是 ST， 这是他应该是他点的小吃，我点的鸡肉米饭，还不错啊，还不错 ，Thank you， 还不错啊 ，Very good， 就是可能分量有点小，不过没关系，有出去再吃一顿吧啊，这肯定不够吃。OK， 吃饭环节了啊，大家最喜欢的吃播啊，最喜欢的吃播来喽。啊？尝尝这边的 ST 啊，就是印度尼西亚的 ST，有点甜甜的，里边加糖，还不错的。补充能量1级棒啊 ，very good。错，这是他点的，要把香肠切成章鱼的形状嘛啊，章鱼形状的小香肠啊。还有薯条，然后里边还有根头发 ，It's hair。It's okay? OK， 啊，他们就不太在意这些啊。炸薯条，甜辣酱啊，不错。就是 Can you ask spoon for me? Yeah， 我还是不太习惯用手吃饭，算了吧，手摸很多东西很脏啊。要勺子，开吃啊！给大家看我的炸鸡饭，炸鸡翅膀。不好就是没有纸巾，没什么味道，得放辣酱，放辣酱放这儿吧，哦，我甜辣酱，不错，甜辣酱。这顿饭一共花了6万人民币，24、5块钱吧。然后现在准备走喽。等 wait，say 拜拜。拜拜。OK，拜拜。